欢迎来到热点新闻频道，请订阅并关注以获取最新资讯。诚意天地建心仙侠具新高度，以凡人之躯铸就众生平等的侠义。天地建心作为一部以仙侠为背景的宏大叙事剧集，自开播以来便引发了广泛讨论。程毅饰演的主角从一名平凡的修士成长为肩负天下苍生使命的侠者，其角色弧光与剧集主题天下是众生的天下紧密交织，既展现了个人命运的挣扎，也折射出对集体命运的思考。这部剧之所以能打动观众，不仅在于其精良的制作和演员的出色表现，更在于他对侠义精神的现代诠释。侠之大者，并非独善其身，而是兼济天下。从剧情设定来看，天地建心跳出了传统仙侠剧个人复仇或情爱纠葛的窠臼，将矛盾冲突提升至对天道与人道的思辨。剧中反派并非单纯的恶人，而是秉持强者为尊理念的极端主义者，他们认为力量即真理，弱者不配生存。这种设定让正邪对立不再是简单的黑白分明，而是两种价值观的激烈碰撞。主角的成长线也与此呼应，他最初追求力量是为了保护所爱之人，但随着剧情推进，逐渐意识到真正的强大在于守护众生平等的权利。例如剑种悟道一幕中，主角面对历代先贤的建议，领悟到剑心并非杀戮之气，而是承载众生希望的载体。这一情节的设计巧妙地将个人修行与天下大义结合，为侠字注入了更深刻的内涵。在人物塑造上，程毅通过细腻的表演展现了角色从迷茫到坚定的转变。尤其值得一提的是他与配角的互动，无论是与亦师亦友的宗门长辈，还是与立场对立的同门师兄弟，每一次对话都暗含理念的交锋。例如剧中一段经典对白，当反派质问你救得了多少人时，主角回答：救一人是执念，救万人是痴妄，但若因畏惧结果而不救，便是背离本心。这种台词既点明了角色的价值观，也引发观众对有限能力与无限责任的思考。配角群像同样饱满，如深陷家族仇恨却选择宽恕的女修士，为保护百姓甘愿自毁修为的长老等。他们的存在让众生不再是抽象概念，而是具象化的血与肉。剧集对天下概念的诠释颇具现实隐喻，修仙界的资源争夺、门派倾轧，实则影射了现实社会中权力与资源的分配问题。剧中灵脉枯竭的危机设定，暗合当代人对环境破坏与可持续发展的忧虑，而主角提出共享天地灵气的解决方案，则传递出命运共同体的普世价值。这种将玄幻设定与现实关怀结合的手法，使得天地建心超越了娱乐产品的范畴，成为一部具有社会讨论价值的作品。有观众评价，看到修士们为凡人筑起结界时，我突然理解了什么是能力越大，责任越大。从叙事结构分析，编剧采用了多线并行的方式展现众生相，主线围绕主角对抗天道不公展开，支线则刻画了散修、凡人、灵兽等不同群体的生存状态。例如渔村瘟疫单元中，一个没有修仙资质的郎中凭借医术拯救百姓，主角由此反思，修真者眼中蝼蚁般的凡人，恰恰诠释了真正的道。这种群像叙事避免了主角光环过度的问题，也让天下的主题更具说服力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剧集对反派的处理并未流于脸谱化。最终决战前，大反派临死前那句我只想证明弱者不该被践踏，却成了践踏他人的人，揭示了极端平等主义异化为暴政的悲剧，进一步深化了主题的复杂性。天地建心的视觉语言同样服务于主题表达，大量俯拍镜头呈现苍生如界的渺小，而主角持剑直指苍穹的仰角画面则象征对抗命运的姿态。特效场景中，剑气化与净化浊气的设定，
将抽象理念转化为具象意象。服装设计上，主角从素袍到玄甲的演变，暗示其从出世到入世的精神蜕变。音乐更是点睛之笔，主题曲剑骨中以血肉筑山河的歌词，直接呼应了剧中修士受源与大地灵脉共生的设定。在仙侠剧普遍陷入套路化的当下，天地剑心尝试回答一个根本问题：超凡力量究竟为何存在？剧中给出的答案是为无法发生者发生，为无力抗争者抗争。这种利益让它与同类作品形成鲜明对比。当主角最终散尽修为重铸天地法则时，弹幕中他成了所有人的伞的评论，正是对天下是众生的天下最朴素的解读。或许这部剧的真正价值在于提醒观众，在现实世界的修仙之路上，每个人都可能成为照亮他人的一柄剑。